霞妹妹，霞妹妹，林姐姐，霞妹妹，林姐姐。坐。林姐姐，你放心，薛姐姐待我挺好的。别哭了，姑娘。好了。好你个平儿，枕霞妹子啊，好不容易在我这调理的心情顺畅了些，你又引逗她哭。我也不想哭，可又忍不住。我不能送你，就把这个金锁送给你好了。不，薛姐姐，这个我不能要。你呀，还没听我说呢，就先说不要。你忘了，当年在荣关园里玩闹的时候，有个人啊，一听到什么金呀玉呀的，就气不打一处来。如今你这个金麒麟嫁出去了，人家的心也就放下了一半，可是还有一半，就是这个，只有他没了，人家那整颗心才会安生下来呀。你既是那个有金麒麟的，干脆把这个金锁也拿上，一起拿到你婆家去。从此这边的什么金玉良缘也就一风吹了，大家这心里头也就没什么芥蒂了。霞妹妹，所以啊，我把这个金锁给你做贺礼，你那边得到的不过是个物件，可我们这边呢，一下子解脱了2个人呢，你说是不是啊，平儿？啊，薛姐姐说什么？哼，没听到就算了。总之啊，我的意思啊，你最明白。起轿！君儿，你怎么还在这儿？我把这个送给了霞妹妹，她竟是没拿走。这个，我看看。君儿，这个怕也是天意呀。哎呀，妈，您说什么呢？孩子，其实妈最伤心的还是你的将来。你嫁得好，嫁得可心可意，妈才会安心呐，是吧？霞儿，老祖宗，老祖宗！哎呦，回来就好，回来了就好啊，孩子啊！别把我当傻子，进去吧，进去吧，进去，进去！你看看啊，这些东西。哎呦喂，是啊，这么多！哎，你看看，
真多，真好看。这边儿，哎，你看看这些霞儿啊，我的霞儿啊，这些都是给你的。哎呦，谢谢老祖宗。哎，霞妹子，怕是你还不知道吧？这些个嫁妆啊，都是老祖宗陪送给你的，这一件一件啊，都是挑最好的。行了，不用说这个了，把你们给我霞儿的贺礼全都拿出来。哎呦，我倒要看看你们哪一个是最抠门的。老祖宗，我们那点东西往这儿一放，跟您的一比，那岂不是寒碜死我们了吗？我自然是不会寒碜你们的。你们不是霞儿的舅妈，就是霞儿的姐妹，我让你们拿出点东西来，那也是对我的霞儿的一个表示啊。日后啊，她到了婆家那边，看到你们的东西啊，她就会知道，她除了婆家呀，还是有个娘家的，有亲人的。老祖宗，您这么一说呀，咱家的那点东西再不值钱，倒也显得贵重起来了。拿，我头一个拿。哎，来，把东西啊跟老祖宗的掺和到一起，这样啊就显不出咱家的寒碜了。放到一边，别啊，少跟我的掺和。摆那儿吧。上来，老祖宗，您看看，您还是嫌我们东西寒碜不是？去。这霞妹子啊。这些呀，都是凤姐姐送你的，别嫌东西少，是个意思，啊！多谢凤姐姐。哎呀，好了，我都已经献了丑了，你们的呢，也全都拿出来吧。对，都拿出来，都快拿出来！拿过来，快，来，快点，手脚都麻利点啊！来，哎，拿到这边来。这是有霞儿啊，快谢谢他们。谢谢。这边搬过来，放那儿。来，好，放那边。哎，当心啊！哎，都摆好。哎，老祖宗，哎，谢谢老祖宗，快谢谢他们吧。谢谢婶子，谢谢各位姐姐，谢谢。有梅香。齐姐姐，可又是你收的梅花上的雪水，算你有口味，寻常人来是看也看不到的。还有这一支，又与我上回用的不同，可是程瑶的茶盏吗？你到底没那么俗了，还能认得好东西。瞧你说的，这上面写得很清楚。你看，万物各有异，孤云独无心，大明洪5年方孝孺。可见此盏传承有序，定是古玩奇珍。我再不认得，难道瞎了眼不成？就是在我叔叔婶婶家，也未曾见过这样的。你家虽有爵位，却是晋商的，同我家的爱好自是大不相同。齐姐姐，我还是头一回听你说“我家”2字呢。那你就当作没有听到好了。好，我知道，姐姐的心事，别人是碰不得的，可我们的心事，倒从来没藏着掖着，全都说给你听。你们的心事换了我的茶吃，难道还亏了？你听听，他是如何换算的？他要是个做生意的人，咱们绝猜不出他是个砍外人。我做事随心所欲，从来不会换算。霞妹子，这就是我送你的贺礼，请你收下。齐姐姐，这不是你日常饮茶用的绿玉斗吗？记得头一回到你茶室。是，这绿玉斗是我自己饮茶所用，除了我只有宝琴用过一回，从来没有给别人用过，可见我是多么珍视它。这么珍贵的宝物，我如何能收呢？原来你也是个俗人，正因为它是宝物，是好东西，所以才要送给好姐妹。我日后若是想起她，
也就想起了你。你日后使用它，也就想起了它的来处。所谓睹物思人，正此谓。来，我们以茶代酒，共饮此杯。齐姐姐，齐姐姐，这等天下无双的宝物，可真是太珍贵了。天下无双，倒也不见得。若果然，这世上还有一只存于世间，霞妹妹见到了，使之终成何必？那才真是可喜可贺呢。去吧。起轿！新娘子就要到了，等不及了吧？我不知道你在胡说些什么。我是没福气的，进不了这个门。阿玛说了，她是嫡福晋，这个家是有规矩的。这会儿子，阿玛的话就成了你的圣旨了。你到底想怎么样？给王爷请安。阿玛，阿玛，很像个样子嘛。忽然想起个事情，很是要紧。阿玛，请讲。霞儿嫁过来，从此就是琛儿的嫡福晋。咱们正在进行中那件大事，你们打算跟他说吗？如果一定要说，说多少？怎么说？阿玛要儿子怎么说，儿子就怎么说。最好先不要说。那就不说。可是他是你的嫡福晋，日后是要当家的，难免会看到一些异常。那就什么事都不让他看到。这正是我最担心的。轩儿，你怎么想的？一旦宣布嫡福晋就是咱们王府的少当家的，这家里的奴才奴婢们定然都上赶着巴结，许多事情怕是不想让嫡福晋知道，也是做不到的。你虽是侧福晋，以往却是你当家呀。那就这样，等到枕霞进了门，我就会对他讲，他虽然是嫡福晋，可是咱们家的事情，他总要熟悉一些日子，所以至少需要1年半载。所以至少这半年之内，还是让梅轩当家好了。这当然是个好法子。可是任何防范的法子都不是好法子。他最好尽快成为自己人。阿玛，枕霞既然嫁到咱们家，自然就是自家人了嘛。我说的是自己人，自家人未必就是自己人。阿玛，儿子懂了。儿子一定会慢慢的把家里的事情讲给枕霞听，让他尽快的成为自己人。
方才说的这几个意思，要尽快晓谕全府上下知晓，弄出个约法3章来。头一条，半年之内还是侧福晋当家。第二条，不该说的话就不要说，凡是说出事儿来，就割他的舌头。第三条，进了这个门就是自家人，自己人。成儿，这最后一条你要下功夫。皇上查抄了李家，霞儿是咱们把他救出火坑的，按说尽快让他做到这一条，不难。是，儿子一定会尽快的做到，请阿玛放心。嗯。新娘子来了，快看去！娘子，好，娘子来了，快走。你的爱哥哥，还有林姑娘，他们还在这儿，我去看看。你怎么起来了？你不在，我也睡不着了。你是不是有心事啊？没什么。永琛接旨。怎么了？贝勒永琛接旨。没事，还好你不必出去。奴才永琛接旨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闻朕之皇侄永琛备了大婚之喜，十分欢心。特谕内务府内大臣、大内总管海望致贺，如朕亲临，钦此。奴才永琛叩谢皇恩。快起来，琛备了请起。哎呀，海公公亲自来了，可真没想到啊！王爷，海公公，真是有劳你大驾了。王爷哪里话来？皇上亲口说了，若是寻常皇亲贵胄，倒也罢了。如今是朕的皇兄嫡子之大婚，朕恨不得亲自去致贺呢。那我就更不敢当了。皇上可好？好，就是忙啊。这朝里朝外的事情多呀。那是。哎，海公公，你可是我轻易请不来的人呐。今日既然来了，就在我府上多坐一会儿吧。奴才倒是想啊，可我哪敢呢？皇上身边，奴才原是离不开的。若不是琛备了大喜，奴才哪能走出皇宫半步？所以王爷的盛情，老奴心领了。既然是这样，那就没办法了。成儿，替我送送海公公。是阿玛。哎，这可不敢当。
跟我客气不是？若是其他公公来也就罢了，你海公公来，我当亲自去送您才是啊！哎呦，那就更不敢当了。好好好，王爷留步，老奴讨扰小爷便是。阿玛，海公公，请。果然，这世上还有一只存于世间。霞妹妹见到了，使之终成合璧，那才真是可喜可贺呢。少奶奶，少奶奶，少奶奶！外面人都散了吗？散了，方才是皇上亲自派人来贺喜。都跟我来。少奶奶。给我照着点儿。是。海公公，咱们那边走。啊，是。臣贝勒，皇上还要奴才多转告贝勒几句话。海公公，请讲。皇上说，他要奴才此来，其实并非恭贺贝勒爷大婚，而是恭贺皇上玉帝大婚。皇上他是这样说的。是。谢皇上记挂着他的玉帝。皇上还说，枕霞乃罪臣之女，所以眼下不好告封于他。皇上让奴才一定对贝勒爷说，等贝勒爷事情做完了，他一定加倍补偿。奴才替福晋谢皇上。可方才奴才的话，贝勒爷不必说与福晋知道。明白，我明白。皇上要海公公亲自来贺婚，一定是还有什么要紧的话吧？那倒没有。没有？皇上只是说，眼下什么事情最要紧，什么事情不那么要紧，贝勒爷自有定夺。可皇上心里的急呀，奴才我最能体会得到。贝勒爷定然明白皇上最急的是什么。荆轲刺秦王，图穷匕首见。可如今，咱们只是知道那张图，它藏在哪儿，什么时候会突然出现，咱们可还是两眼一抹黑呀。贝勒爷，您问奴才皇上会有什么更要紧的话？依奴才的体味，大约就是这个。
可皇上心疼贝勒爷，不想让奴才把这些话说给贝勒爷，奴才只好代皇上说了，还请贝勒爷体谅奴才。话都说完了，请贝勒爷就送到这里好了，奴才告辞了。翠缕，去请琛贝勒爷，就说我有请。是。别进来，把门关上。是。秦二爷，林姑娘，抱歉抱歉。还说呢，这戏都快演完了。贝勒爷，这大喜的日子啊，看你新媳妇儿有点乐不思蜀了吧？胡说，林姑娘，这戏还看得吗？唉，到底还是折子戏。若是能排演出全本的《牡丹亭》，那才真是功德无量。哎，咱兄弟啊，就把它排演出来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哟，那这戏班子各王府还不抢疯了？贝勒爷，少奶奶有请。去吧。好家伙，这才分开多一会儿啊，我这霞妹妹又想你了。你可真行啊！嗨，秦二爷，你说笑了。哎，林姑娘，秦二爷，我去就来啊！哎，等，哎，林妹妹，他这洞房都没让咱们闹，咱们去瞅瞅，这总行吧？哎，走吧，来走，走啊！锦霞妹妹，我们来了。哎，她不会不在吧？不会。珍霞，我们进来了啊！锦霞妹子，锦霞妹子，嗯，怎么了？珍霞，这是怎么了？怎么会有两个？这不是你？这哪儿来的？珍霞，你告诉我，这哪儿来的？你告诉我，这是哪儿来的？他说过，见到他们便可睹物思人。他说，他是哪个？他在哪儿？他还说，总有一天，这两只绿玉斗终成合璧。林姑娘，你也知晓此事？不，我不知道。珍霞，
告诉我，不要再瞒我。他为何要这样对我？我要去问问他。振霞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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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霞妹妹，哎，霞妹妹，快快快！少奶奶，振霞，少奶奶，霞奶奶，奶奶，霞妹妹，霞妹妹，哎呀，霞妹妹，霞妹妹，坏了，怎么了？他走错了。快去！少奶奶，少奶奶，霞妹妹，少奶奶，少奶奶，振霞，霞妹妹，少奶奶，振霞，啊！振霞，错了错了！小爷爷，您别跟我来。把刀都放下！他是我福晋。阿玛，儿子冲撞了阿玛，罪该万死。儿媳给阿玛请安。都起来吧。陈二，怎么回事啊？这个是启禀阿玛，振霞今日虽然嫁到咱们家，可是她的家人都还在拘押中，所以一时悲痛，想回家去看看。可是她不认路，惊扰了阿玛。真没看出来啊，他还挺能编呢。别说，是这样，振霞，你家里遇到难处，你心里难受，这是你的一份孝心。不过，你既已是我家的媳妇，你的难处就是咱们家的难处。你放心吧，该做的我们都会去做，尽力往好处去做，你就放心吧。多谢阿玛。去吧。谢阿玛。阿玛，那我们就先回去了。你留一下。那你先回去，我这就。振霞，振霞，振霞，你听我说呀，振霞。阿玛，刚才振霞她……我今天找你来，不是为了跟你说这个。是，皇上派海公公来为你贺婚，这很不寻常啊。阿玛，儿子以为全都是阿玛的面子。皇上的意思，他很重视你，也很重视我，更重视咱们要做的事情。阿玛要做什么事情，皇上会知道吗？知道，他当然知道。他甚至比你还清楚。这不可能。陈二，有件事情，阿玛一直没有告诉你，是为了你的安全。你不用问，问我也不会告诉你，因为此事凶险万状，你还是不知道的好。阿玛，儿子不怕。阿玛知道你不怕。陈二，你娶了个漂亮的福晋，可你还不能沉溺在温柔乡里，必须记着，咱们的大事最要紧。是，儿子不会忘。咱们要做的事情，不容许咱们分心，稍一疏忽，那就是掉脑袋的事情。是。
儿子懂。儿子会把阿玛的大事时刻谨记在心。是我的大事，也是你的大事。是。这件事还有许多不可解。枕霞妹妹，我知道你心里还糊涂，这个明白得很。可我还是糊涂啊！祁煜姐姐为什么把这个送给你啊？当时你不在，祁煜说的是要让这2个绿玉斗终成合璧。咱们要做的是天大的事情，只有毫不松懈，才有可能成功。不能掉以轻心啊！儿子对阿玛的大事，从来不敢掉以轻心。儿子知道，即使阿玛要做的事，就是必做的，有把握的。儿子不会有丝毫的犹豫。只是儿子感觉，阿玛对儿子总是有几分不放心。唉，不是不放心，是舍不得。儿子为了阿玛所说的大事，我岂能做贪生怕死之辈？只是这些话我憋在心中，如鲠在喉。今天，儿子趁着这个机会，斗胆一吐为快。好，不愧是圣祖康熙爷的嫡传，我的好儿子。听了你的一番话，我的心气儿也顺多了。可是阿玛，您做的事情是天大的事情，一定要有天大的把握。我不知道，您现在就搞内务府，不会打草惊蛇吗？我都憋了好几个冬天了，如今春气大发，就得长长精神。阿玛长精神，我也长精神。可是，我不知道宫里的事，阿玛是否已经稳操胜券？宫里的事，阿玛没说，孩儿也不敢妄问。但孩儿知道，当年先皇宾天之时，当今皇上和阿玛是有一个约定的，只是说，这个约定有一个前提，这个前提就是我既要做，就能做，就可做，就得做成。那儿子能做什么？当然是做我让你做的事情。眼巴前儿就是成亲。嫁吗？